念一念二两天，逢学校考试，他坚持要参加，劝阻无效。看他摇摇晃晃地背着书包往来于寒风细雨中，心里急得不得了。念三日经医诊断未出麻疹，因感风寒来势汹汹，生出很多并发症，是夜烧达40度，昏睡之中不慎用手指把鼻孔里面挖破了，等到他把我叫醒时，已是血如泉涌，一刹那功夫，衣服、枕头、棉被、床单都染上了鲜红的血。我和外子即让他把头仰高，用冰冰他的额头，一面四只手拿了成叠的卫生纸试图把血堵住，无奈体内热度过高，血液循环太快，正如滚滚黄河找着缺口一样，一泻千里不可收拾。眼看着很好的止血药都用上了还不见效，一包卫生纸很快全被血湿透了。心想，一个小孩能有多少血可以流，再流下去必死无疑。六神无主之下，我哭了，喊出一声南无观世音菩萨。突然脑里想起从前到大乘经舍时，乐居士请了一些观世音菩萨心咒赠我，当时乐居士还特别加持过，请回来后一直放在供桌的抽屉里，除了一些跟别人结缘外，尚余数张。急急跑去请了一张放在俊儿鼻子上，把他扶好让他躺下后，跟外子说不要再碰他了，这样下去必死无疑，我们来求菩萨加倍吧。又说，儿啊，妈给你念观世音菩萨，你自己心里也要念。他无力地点了下头。俊儿4、5岁即会礼佛念佛，近半年来晚上都由他负责烧香供佛拜佛，我遂合掌恭敬跪在床边，一心一意地念南无观世音菩萨。真是不可思议，一分钟不到血止住了，一滴都不流，心情顿时松了下来。